这台从香港过来的奔驰 Ghost 500，前空气减震 Power 车头掉了下来。车主说这台车是当年在香港打拼回来的，跟了自己10多年。虽然是公子电有的更换，但是车主更希望能够保留原件，把自己的爱车当成家人。于是通过视频找到了我们，希望我们把他10几年的老朋友给修复回来，保留当初的感觉。师傅将减震拆开，发现是减震常见的小毛病。由于时间长久，减震容易出现易损件老化、破损等情况，只需要更换全新的配件，再使用专用的扣压模具将配件扣压回去。看到这里，不妨给车主的情怀和师傅的技术点个小红心表扬一下。扣压完成之后，将皮囊收缩，再按照原厂方式装回。这样的维修我们只收3位数一条，你觉得合理吗？